千年星空如常，血色里日记显得疯狂，借火焰去隐藏残存的弦鼓衷肠，声音天明而志向，只为求破戒权的阻挡，要看五月的苍茫，痴心闻到莫彷徨，忘记善恶分要是能助你成为问道者，就算你要杀了师父，师父也心甘情愿，没有半点犹豫。可如今死的却是一个无辜的人呐！师父对昆仑恩重如山，徒儿知道，昆仑这次实在是做错了。师父别无选择，你必须为自己的过错赎罪。师父，师兄虽然有错，但此事绝非师兄所愿，求师父手下留情。不，师父，杀害无辜，昆仑一直受良心谴责，求师父给我个解脱。师父，云奇愿与师兄一同受罚，小鱼也甘愿带师兄领罪，求师父手下留情。你要赎罪，唯一的方法就是成为问道者。只有成了问道者，才能带领五岳仙盟剿灭幽灵一乡，完成二次进士，救千万苍生于一战，这样才能洗清你身上的罪孽。所以师父决定将古灵伏魔诀中的太清归元诀传授给你。可是，那是五岳仙盟盟主才能修炼的最高心法呀。要是你能成为问道者，也就是新任的五岳盟主，这心法迟早要传给你。但要是你失败了，就要把自己的人头砍下来，血债血偿。你可知道，师父把一切都压在你身上。师父跟你们也是一样，再也不能回头了，明白吗？没有师父，没有昆仑，谢谢师父，谢谢师父。Thank you.
别喝太多了。既然师父已经给了我们惩处，事情总算有个了结了。你现在要做的，就是收拾好心情，好好把太清归元诀修炼完成。我倒希望，当时师父一掌毕露。过去了，现在只能往前看了。其实。 我还有一件事情想跟你说。什么事情？我总觉得，于小玉一对之后，我们的想法，我们的决定似乎一直在被他牵着走。我觉得我们还是不要太相信他的话吧。要是当初信了他的话，我们就不会输了。不要再喝了。师兄，现在是吸口气继续往前走的时候。发生了的，无论你想与不想，都要放下。不要再喝了，让自己清醒一点吧。做错了就要放下忘记，那我还是人吗？ 云奇师兄，你没事吧？啊，快起来！你怎么喝了那么多啊？菲菲，我有话要跟你说。先别说了，我们回屋再说。走。不，去找大师兄吧。这个时候，他真的很需要你，你去见见他吧。 菲菲，就算我求你，你去见见他吧。站住！美空云，你别再缠着我大哥了。你说什么？我说。 我求求你，别再缠着我大哥了，你根本配不上我大哥。你大哥是真心和我在一起的，我没有缠着他。真心？我大哥要不是因为亡魂谷的事，他连看都不会看你一眼。你觉得我会相信你说的话吗？不信算了，反正啊，这是我大哥亲口跟我说的。 这真的是你大哥亲口说的，美空云，你说你也不想一想，我大哥到底是什么时候真心跟你在一起的？还不就是在亡魂谷之后吗？哎，美空云啊，美空云，你可别自不量力了，你一个小小的九玄派女弟子，还敢高攀我天月宫啊？切，哎。 空云，你来了，怎么来这么晚？你。
你找我有事吗？师父想让小雨退出魔界成道大阵。是吗？师父觉得小雨会拖累我，而你也是这么觉得？当然不是。小雨虽然闯了些祸，可是我从来没有觉得她在拖累我。她是我的弟弟，我当然应该永远保护她。 包括为了保护他而欺骗我。什么？欺骗你？韩宇在亡魂谷害死了那么多人，这件事只有我知道。你担心我会把他公诸于众，所以故意靠近我，照顾我，让我以为你喜欢我。是小雨说的。谁说的重要吗？你就回答我一句。 去看看吧。 发生任何事情，我都会陪在你身边的，对你不离不弃。 对不起，师兄，明天我会去向菲菲师姐请罪。不用了，我明天自己去找她。你放开我！昆仑真是太过分了，他怎么可以跟小玉这样？他还要伤害菲菲多少次？可是昆仑选择跟谁在一起？ 我们也无权过问啊，那我们去看看菲菲吧。
算了，这件事情我们还是装作不知道的好，就让菲菲自己解决。是注定同行，因为坚定很久的信念，不曾有过一丝改变。千秋公子，嗯，今晚中秋佳节，一块去天涯醉喝一杯。啊，这个不行。我今晚约了天心，天心那又没有关系，晚上一起喝嘛。不成，今天难得中秋佳节，有些话必须得今天说。什么话？你要跟天……嘘，你要跟天心表白。表白书都写好了。太好了。天心跟了你这么久，也应该给他一个名分。不凡师兄，哎，你二师妹，你今天晚上有约吗？没有啊，要一起去天涯醉吗？我就不去了，今天晚上那人应该很多，我有些话想单独找你说说。什么话？有事出奇，我们在南边小月河见面好不好？小月河？你是只约了我一个人吗？就这样约定了。傅公主，起来，都起来，干嘛？今天晚上我闲得很，提早特训。可今晚是中秋，我不练功。你敢不来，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哼，中秋佳节还逼我练功，你，哼，傅盟主，嗯，有事儿，喂，你一定要帮我一个忙。你再说一次。我打算再跟菲菲表白一次。这，你不是都表白过了吗？可上次失败了呀，这次我一定要成功。你可以帮帮我吗？我怎么帮你啊？表白怎么帮啊？那你想再看我失败一次吗？这事儿你要不要考虑清楚了，你再决定啊？我考虑的已经很清楚了，我不能够再让昆仑伤害菲菲，我要代替昆仑给菲菲带来幸福。我知道，这可能有些强人所难。你不帮我，没关系，我不怪你，我自己想办法吧。我尽力而为吧。真的吗？我就知道你一定会帮我的。那你已经想到成功表白的方法了吗？你让我再想想。菲菲，菲菲，今天晚上我们去天涯醉喝酒吧。我不想去，人太多了。去散散心也是好的。今晚有时，我们在天涯醉门口等你。好吧，那记得叫上琉璃，不然被他知道会很麻烦的。放心，我会叫他去的。行，那我们今晚见。走。
庆典，那一定有很多好玩的和好吃的。以前幽灵异乡也有中秋庆典的，不过近几年干旱都已经没有了。我觉得无泪之城的中秋庆典一定更隆重更好玩。我是不是应该穿个好看点的裙子啊？穿这个衣服是不是有点普通了呀？喂，你怎么了？人家都开开心心出去玩，你哭丧个脸干嘛呀？五岳盟主让你们出来就是让你们散散心的，你应该开心点才是啊。铁良今天晚上要跟菲菲表白。什么？那是好事呀。菲菲现在身边就缺一个人陪着她，铁狼是最合适的人选了。但他已经失败过一次了。哎呦，菲菲当时是因为心里有昆仑，但现在菲菲对昆仑肯定已经死心了，铁狼刚好可以趁虚而入啊。在这人月两圆的气氛下，铁狼肯定能成功的。他还让我帮他。帮他什么？帮他表白啊。表白还能帮忙吗？我也觉得，可是他已经失败过一次了，他不想再失败第二次，所以就让我帮帮他。所以你答应他了？他是我最好的朋友，我怎么能拒绝他？对呀，铁狼是你最好的朋友，这条红线你一定要帮他系上的呀。你怎么突然变得这么卖力啊？铁狼也是我的朋友啊，我当然希望他跟菲菲在一起了，难道你不想吗？哎呀，好啦，铁狼在哪呢？说在无泪之城等他。好，走，我们可以走了，走了。哎呀，走了。你觉得呢？还行吧。哪里好看？不知道铁狼在哪儿。你们说好在哪儿等啊？到了，就是这儿。哎，那不如我们先去天涯醉喝点酒吧。不要了，就在这里等。别这样，被别人看见了。这里有好多五岳。那有什么呢？铁狼什么时候能来？我也不知道啊，说好了有事在这里等他，他怎么还不来？队友，见过菲菲吗？我没有见到他。你也没见到他吗？没有，我把整个无泪之城都找遍了，也没看到他。你放心吧，菲菲不会失约的，一定会过来。嗯，但愿吧。啊，对了，想到办法了吗？我真的没什么经验，况且是帮别人表白，而且还是第二次表白，简直比第二次进士还要难啊。那该怎么办啊？没事儿，你放心吧，张一定会想出办法的，对吧？什么叫我一定会想出办法的？你说好了过来助我一臂之力的，你有办法吗？我又没有表白经验，我怎么能帮他想出办法呢？行行，算了算了，这也是强人所难，还是算了吧。铁狼，要不这样吧，我们先找到菲菲，找到菲菲之后，我一定帮你想出办法。真的吗？嗯。好。好你个臭小子，跑到无泪之城来，给我走，给我回去。我不回去。我来无泪之城怎么了？我就是想放松一下，我才不要练功。走，放开我！站住！怎么回事啊？站住！韩商兄，你在这儿做什么呀？我在这儿等朋友。好，是约了在这儿等吗？不是，没有约定在什么地方，所以我就在城门口等，因为这里是必经之处，他来我就能见到他。哦，是吗？那你继续等吧，我也约了朋友。嗯。哎
你有事吗？啊，我才想起来，我也没有跟我约定的人说在哪儿等，所以我决定了也在这儿等，你不介意吧？臭小子，有种不要跑！有种你别追啊！站住！站住！他们在干什么呀？哎呀，别管他们了，咱们还忙不过来呢，走吧。对啊，也是，走吧。站住！站住！让开，让开！看见吗？让让！还想走？快点回去给我练功！你个臭老头，大好佳节为什么逼我去练功？你再缠着我，我就不客气了。来呀、啊，我会怕你啊，手下败将！来呀、啊！哎，两位别打，今天是中秋佳节，不宜动武，猜灯谜喝酒，猜灯谜喝酒啊啊！猜灯谜？哼，这个臭小子，笨得像头猪，他怎么能猜得出来？你们，还是不要让他出丑了。呸！在我家乡，谁不叫我是灯谜王子？这天下间就没有难得倒我的灯谜。哼，法螺吹得嘟嘟响啊！你是灯谜王子，我就是灯谜皇帝了。好啊，要比比吗？我们人手一个灯谜问对方，五坛之间答不出来就是输。输了又如何？哎，依我看，输了就喝一碗土酒，大家和气生财，何必动手动脚呢？哎，是啊是啊。哎呀，别生气了。好，是啊是啊。那我们就喝一碗土酒，如果谁先喝醉呢，以后就要听对方的话，怎么样？哎，这个主意好啊！啊，好。怎么了？不敢了？你不是说自己是灯谜皇帝吗？来吧。好，好。听好了谜面，表里如一，猜一个字。表里如一，什么意思啊？又内又外，如何如一啊？就是里面和外面一样的意思。这么简单都听不明白？哼。提示？没有提示，答不出来就是输。开始，一、二、三、四、五。时间到了，你输了，是回字。喝酒。哎呀，真是厉害，谜面，听好了，人称他是牛，却不拉犁头。笑他力气小，能背房子走，打一动物。开始。是马？错。那是牛？错。那是？时间到了。是蜗牛啊！喝酒，喝酒。错了。虽然，这是有什么秘密不能给别人看吗？其实也不是什么秘密。我今天晚上约了天心，我想跟她表白。是吗？天心挺不错的。是吗？你也觉得天心不错是吗？但是我怕她会拒绝我，所以我写了这封表白书，但是我怎么都记不住。对了，韩生兄，你能帮我一个忙吗？帮什么忙？我假装把你当成天心，练习一下如何表白啊。走。哎，你干嘛？天心，你我虽为主仆，但情缘非浅。想当初你初入萧家的时候，不，不行，我不能当天心。我真的不行。拜托了，韩生兄，你再让我练习一下。我真的不行，真的不行，真的不行。那我再练习一次。你我虽为主空云，空云，你终于来了。韩生兄，原来你今晚约的朋友是美空云啊。我有话跟你说。我也有话要对你说。我先说吧。还是我先说吧。空云，我今天什么都不管了。我要告诉所有人，我们已经在一起了。原来你今晚也是来表白的。是啊，千秋公子，还有你们所有人，请大家都过来一下。昆仑、小玉，你们来的正好，帮我们见证一下。从今天开始，我韩商
决定和美空云永远在一起，我要永远保护你，爱护你。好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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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够了！你能不能先听我说一句？你说。我们到此为止吧。空云，我去找菲儿。这就是表白的下场吗？颖儿，快来！来，把水灯放水里，然后再许个愿吧。我有话跟你说。先许个愿吧。听说啊，在中秋节向花灯许愿，这个愿望就会实现。是真的吗？嗯。哎，对了，你刚刚要跟我说什么来着？不凡师兄，你想知道你在楼兰的时候跟我说了些什么吗？说了什么？你说你不服巨熊师兄，说你只在乎我。不会吧？我一定是烧糊涂了。这巨熊师兄知道了，一定会生气的。我还说什么了？没有了。那你在乎我吗？我当然在乎啊，不过还有巨熊师兄跟师傅，因为你们都是我最重要的人，所以我都在乎。师兄，你想要知道我刚刚许了什么愿吗？什么愿望？就是希望我们还跟以前一样，像一家人，相亲相爱，永远不变。你说好不好？当然，我们会像一家人一样。相亲相爱，永远不变。那不凡师兄对我这么好，我们去放花灯吧。干嘛？不知道，或许会有用吧。起码在菲菲看不见我们的情况下，出现在铁狼身边。具体的办法我还没有想到。不用了，菲菲被昆仑伤得很深，
我现在只想好好安慰安慰他，别的都已经不重要了。你去吧，他需要你的安慰。可是我不知道怎样才能真正的安慰到菲菲。天狼，你放心，我会在你身边的。 是我，玲，不要过来。为什么？不要再问我为什么，好吗？糟了，出师不利啊！张玲呢？
相信我，一定会让你幸福的。对不起，我需要冷静一下。菲菲。你听我解释啊！你放开我，我不听。从今以后，我再也不会相信你说的话。你不要生气，你先听我说。事情并不是这样的。我没有生气，我只是伤心。小雨她并没有把全部的事实说出来，事实的全部并不是这样的。那什么是事实？事实就是，你为了不让我说出亡魂谷的事。为了保护你弟弟韩宇，才故意接近我的，不是吗？我从来没想过，这只是一个谎言。你可以利用我，利害关系是平等的，各取所需，各有得意。但你不但是利用我。你还欺骗了我的感情，你是得意了，但我却受伤，这公平吗？是，我一开始是欺骗了你，可是后来都是真的。我相信。你要我怎样才能相信我？你要我把心掏出来给你看一下吗？有些伤不能勉强，只能让他自己慢慢愈合。任谁也没有办法。空云，大哥，明天就要开始训练了。我跟二哥正在练习师傅教我们的新招式，要不咱们一起练吧？小雨，嗯，大哥求求你了，我的事，你可不可以不要再管了？是美空云吧？他又和你说什么了？那你又跟他说什么了？大哥。